阿姐，你敢知影？我用偌济气力才甲百来块手倒来。阿秋，多谢你。小姐，你们听你吵大啊？若不是惠良兄因张一堂的孙兄弟，甲乌巴赶走，你哪有可能会红声？我，别吵伊啊，咱入来。 阿姨，报你个假气派。Hello， 我在。小姐，我拢等你家。想袂到今日，我阁有法度转来拍电话。阿妹，这是拢过去。 即马你不但将八代话笑转来，你嘛甲你亲生阿娘笑脸啊！我虽然找到我的亲生阿娘，啊，不过我的亲生阿爹已经过身啊。 人咧讲啊，手骨骨力无骨出，奈着为着一个外人，咱家己咧毙命。你甲我的手都掉，你甲我的手留落来。阿爹老啊，嘛幸福过，平安过，也过你无共款，你的人生才开始。 你比阿爹更加需要你阿娘的保庇。阿爹，天明，阿爹，受委屈，受委屈。你，谁叫你去到回龙寺会？啊，天明，你都会较坚强呢。 听，卖放心，行的开口咧。阿爹，阿爹，阿爹，阿爹！叶明，你会当回来，我相信我你阿爹在天之灵，一定替你欢喜。 你唔当相信嘛？阿爹若唔是为着我，伊才袂牺牲家己的性命。当初时，若唔是我意气用事，训练我吧，今日嘛袂发生遮尔济代志。你也是不训练我吧？你只卖家己的亲生阿娘。 嘛，可能不当小人。当初时，你也是不训练我吧？你来当我一个阿娘，来疼小人，来照顾你。亚明，你唔通把所有错误拢叫你一人承担。 不管上对上唔对，代志拢已经发生啊，所有的是非功过，拢已经无法度挽回啊。咱的未来，搁有一段真远的路要行，只要较细腻的，莫搁犯错就好啊，哈。不过，我就想阿爹，就想阿爹，莫搁艰苦啊。
疼你阿爹，虽然已经过身了，也不过你还有阿娘。啊？阿秋啊，妈你，请你下手人，甲爸来去整理一下，那是乌白物件，等着我。这无问题啦，这无问题啦。也不过以前爸在会生出什么款，我唔知呢，我唔知要为倒位开始整理。好啦，叫我来啦。哎。阿如，辛苦你啊啦！也唔过吼，这嘛是一个咱两个斗阵的好机会啊！哦，袂见笑，行啦！我俩阵讲，也是遐朋友在抓人时阵，会离开我房间学白巧，好佳哉。顶摆，恁就是踮遮找着夜明珠的哦。对啊，迄个时阵，阮就伫遮四处找，这乌爸无代无志就出现啦，好佳哉。我甲惠玲哦，秘伫个是安怎？秘伫个顶悬啊。刚才恁有找到夜明珠，要那无我嘛无法度跟恁转来啊。娘，太远了，我袂离来。我给你看一个物件。我找夜明珠的时阵，我就想要把伊摕走。黄妙林阿酸，伊是谁啊？这是为好阿娘的牌位。戆囡仔，你甲黄飞好，噶毋是已经离缘啊？啊，你搁服侍因阿娘神主牌要创啥？我虽然甲黄飞好离缘，啊，不过你阿娘真听话，在我心目中，伊早就是我永远的大家啊。好佳哉，我爸无发现你的牌位，阿娘。是不是你伫咧保庇我，予我会阁转来百代会？阿娘，多谢你。可怜的杰明，一个飞虎安尼甲你糟蹋。你对阿娘遐尼好，要创啥？建明，原来你是咧哄台湾淑女的摆位。国家安怎讲？伊嘛是我的大家。这个代志，非好敢知影。这是我的代志，伊无需要知影。不应该，这个代志一定要回复知影。惠玲，我拜托你，别去甲回复讲。为什么？我奉祀大家的牌位，甲回复无关系。我是。是为了啥？我是做我应该做的代志。艳梅，你已经离言了，你搁安尼做？你无需要遐尼委屈，你无需要遐尼牺牲的。这哪有啥物委屈？惠玲，你答应我，绝对莫去甲惠虎讲。不过，这是阿娘的摆位，伊嘛应该知影讲，阿娘摆位伫个遮，伊嘛应该知影讲，一个叫李元的家哦，搁伫个洪彩叶阿娘。干妹，你明明对惠虎搁有情。你是安怎搁要记住伊？我奉祀大家的牌位，
并无表示我对伊阁有情。你莫讲白话啦，阿杰明，莫急着回复好无？你替我做决定啊？无唔对，而且是一个正确决定。回了，我的未来无需要你替我做决定。我的未来，我家己会晓做决定，无需要你替我做决定。回了，我拜托你，莫去甲回复讲好无？ 这几年来，拢是伊在保护公众，保护我。岩秋，即马所有危险已经拢过去啊，中医堂已经恢复到以前同款，阿爸带回。 嘛已经替建明修等啊，建明嘛已经找到伊亲生阿娘，阿即嘛应该是我带公众离开家的时阵。阿爹，咱去安那要走？公众，哎，中医堂所有不行。 拢是阿爹造成的，虽然讲代志已经过去啊，不过阿爹不能继续留来，搁增加大家困扰。搁再讲，阿爹若是无走，大伯甲建明阿姨永远都无法度做伙。是安怎？你莫问较济，阿爸等你大汉，你就知影。我要嫁去阿祖阿娘。 安怎讲？我会记，较早你为着名利，为着地位，不择手段，伤害惠良，伤害所有的属兄弟。伊的时阵，大龙阿当作万寿人同款，看来我也想要拍，想要杀。 唔过，你即马变甲有情有义、有担当，所有的人拢真介意你，真尊重你。你才是安尼想？唔，若敢我安尼想，我相信所有的事情拢甲我共款。洪姐，多谢你。我有替公众传一个地下秘书，爱趁小食，你紧出来。好。 你先去，我带倒来。你拢食饱？哎，来，多谢。多谢。哎，几号？ 米线太少，紧甲囡仔吃吃，啊无恁就歹食。多谢。阿恁，阮拢食过啊啦，紧食。来，公众。
饲你。五六，台拢伫啊。吴总，甲大伯讲，弟弟食啥？我爱食地瓜面线。紧食，紧食。李阳，你回来啊？嘿。我过来走，甲捧一碗地瓜面线你食。唔免啦，我袂枵啦，看着食。飞龙，感情好无？有黄永波、甲阿如、阿秋咧甲照顾，应该是无问题啦。这段时间以来，真辛苦，感情伊嘛是袂少做。感情变成安尼，拢是我造成的。飞龙，代志拢过去啊，你莫甲所有代志拢当作是你的责任，即卖你嘛是袂歹。见面顶百来回，你甲见面的代志，嘛会当有一个结果。阿兄，我讲过，我甲见面已经无可能有结果，你莫阁安尼讲好无？你也是知影讲，见面到即卖，阁伫个红色枢纽的摆位，你都袂安尼讲。代志总是解决的，啊！你甲建明是毋是有结果？都要看你是毋是有争取，是毋是有这个心啊？我若是搁争取，敢若会伤害到建明？对任何人来讲，拢无好处。伟豪，你莫安尼看轻你家己，代志敢有你想遐严重性？我唔知影。我敢若感觉，我甲建明已经无缘分啦。一世人，我有可能阁做伙。飞虎，就参照飞龙讲的，你无试看卖，哪知啊？好啦，飞虎，莫想遐多。假使你若唔拍拼去争取。到时后悔的人是你。袂，我袂后悔。建明讲伊对我已经无情，我对伊嘛已经无爱。我只呾敢呾希望，会当甲高中照顾大汉，其他的我啥物拢唔管。哎呦，听一句话。试看卖好不？哎呀，应该试看卖的人是你。哎，龙总，加面线。那不是加面不准我跟你讲，你现在搁在红山树林的摆位。你即马，可能已经早已八代会做见面，也袂伫个只喊你失志啦。我敢要甲讲出来。这就是我阿爹过身之前所住的所在。我捌来过，顶摆偷摕恁药册的时阵，我来过。来到这个房间，我就想到我阿爹。看会出你甲恁阿爹的感情真好，可惜我无甲恁斗阵。小姐，八大会这么大间，我拢家己拣个清气清气，连乌白物件拢个等得着啊。
是啦，拢是安尼斗三工的。哦，阿姊啊，我足忝的呢。阿姊啊，多谢你。阿姊啊，安尼说多谢，无够啦。无你是要安怎？阿姊啊，阿姊，来啦，你请请坐啦。还有黄永伯，你怎也请坐啦？喂，你是要创什么啊？我无啦，我是希望阮阿姊用另外一种方式来甲我说多谢啦。哦，我知啊。小姐，你知影什么啦？恁有笑？你莫受过分哦，叫你摒扫，爱有偌大功劳。阿如，你和阿秋把话讲个清楚嘛。来。哦。阿姊啊，黄永伯，请你把阿如配合我，拜托你啦。啊！哎，你先放下啦。我莫太紧张。阿如。就算你搁拍我，搁骂我，我嘛要甲我心内话讲个清楚。阿姊啊，我林有秋今仔日无论如何，一定要娶阿如做某，请你成全。阿秋，你生气了，安尼真歹看。阿姊啊，哪咧讲你答应啊吼？小姐，哎，我答应无路用啊，爱看阿如的意思，而且嘛爱长辈同意才用个。洪永伯，拜托你成全我啦！阿秋，阿问你，你即马敢有怪物阿娘台下阿爹？有啦。你想讲啥物？我是讲我有想过啦。其实哦，我不应该把所有责任拢撒去哦洪永伯一个人。其实拢是我的不对啦，我下摆袂阁再怪你啊，洪永伯。真有影？当然嘛有影啊，我会当照抓。我下摆会甲洪永伯当作是我家己亲生阿娘同款照顾洪台。阿秋啊，恁阿爹会死，我嘛有良心的责任，我袂闪避。既然咱今仔日拢甲话讲清楚啊。我要多谢你，会当伫个即马即种情形，阁接受阮阿如。那安尼讲，我甲阿如的代志，你答应啊吼？我无重要，重要的是阮阿如。阿娘，你真正唔答应哦？阿如。洪永伯都讲啊，这代志啊，你家己决定啦。啊，你到底是感觉安怎啦？我唔知影。阿如，姻缘哦是天注定的。我看你甲阿秋的姻缘已经到啊，你该好好把握。是啦，阿如，你爱好好把握的，你千万唔当亲像黄飞龙甲黄飞虎同款。因就是哦，拢无好好把握，再到即摆哦，啥物拢无。你阿如，莫甲我拍啦！你不要讲话，就莫讲话啦。像你这款人，啥物嫁你啊？哎呦，阿如啊，你莫讲骂伊啊啦，伊是有较急一点啊，但是就诚意啊。嘿啦，我是真心诚意的呢。既然阿秋这么有诚意，看起来你嘛有情，你就答应。也毋过，我会烦恼你甲阿娘。我会当照顾剑英啊。啊，啥物照顾你？我会当互相照顾啊。是啦，阿如，你看，恁阿娘甲阮阿姊拢会使互相照顾。我嘛希望你互我一个机会，互我来照顾你，好无？阿如。
阿如啊，你是咧叫魂啊？一直叫，一直叫，叫袂醒哦。无啦，啊，我才都甲你叫，你拢无应我，啊，我毋知。你阁有一世人通好叫？你着惊啥啦？啊？什么意思啊？你听无？好啊，真拄煞。有啦，我听有啦，我听有啦。阿如，哎呦，哦，我警告你哦，你若是伫别人面头前对我安尼扣扣烂烂，我有甲你拍甲做甲袂哦。是我离开的时阵啊，自从你出现在我面头前迄天开始，我离开中医堂几届，都已经算袂清楚。念过以前我离开中医堂，拢是满腹的怨恨甲不满，干那一届，除了亏欠甲失礼，还阁有祝福甲不甘。请你替我甲所有的师兄弟讲，我会伫中风的所在思念大家，我嘛会伫中风的所在祝福你甲健明。你安尼是咧创啥？阿兄，你不准枪毙，对嘛？不准离开。阿兄，我，你莫讲，告诉公爹一定要离开，你马上甲见面讲一声。我怪我家己，我根本唔敢去，所以你真正唔敢去，你嘛是爱去，呀？阿兄，我求你，让我离开好无？你别甲我阻挡，不要！好，我本来答应建明，绝对袂当会知影。你既然决定要离开，我袂当无你知影代志的真相。什么代志？你刚才见面到即马，你搁伫遐红尘里安尼来摆位？你讲啥物？你讲李岩是暂时，大家是永远。该当都爱得离开，假使讲你也离开，你对你的阿娘是变安怎交代？建明，建明，建明，
真可惜，将来都唔捌有机会看到恁威风凛凛的时阵。阿娘，食早起啊啦？是啦，我感觉有厝的感觉足好诶。你有讲唔对无？应该是讲吼，有某的感觉足好诶。阿娘，你莫安尼讲，莫安尼讲，亏啦。建明，建明，你是来这创啥啦？对啊，七早八早你是来吵啥啦？建明，建明伫倒，我要找伊。阮小姐伫房间啊。嘿，建明，建明，这叫你去的啦。这个会好一透早就去要找建明创啥？建明。我真开心，我竟然不知阿建明一直在封杀你的败坏，真是的，是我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建明。你有这么好的心腹，我竟然该。两回好，建明，你敢不能看在我死去阿娘的面子，原谅我一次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不可能，我会服侍阿娘，是因为我跟阿娘的感情，不是因为你。我知道你奉承我阿娘，绝对不是为了我。但过，咱敢袂当？我决定要甲你成亲的时阵，我一直希望咱两个会当幸福美满。我是真心真意要甲心爱的人斗阵做伙。啊！不过你的李延素，我爱帮醒啊！帮我了解，原来我叫你阿公。建明，迄时阵，我是为了要成全阮阿爷。我才叫你要忘我，我老王家一定想要杀你，我老王家一定想要找你报仇。你凭什么搞我女后爸啦？你若是不爱我，你会当跟我讲。你若是无想要娶我，嘛应该让我知影。是安怎要等娶我了后，才来跟我离言？经过我爸的代志，我也替伊死，
我有恒心，已经得到报应了。我相信我的阿爹已经死了，我失去我相信我的阿爹，我嘛失去八代会，我什么都无。江明。 这东西怪唔对。迄时阵，我无路通行，我感觉想要死，啊，不过天公伯，唔爱让我死，让我继续留伫这个世间受拖磨。你敢会记？我当你头毛的时阵，甲你讲的话。 无爱，嘛无恨。对，无爱，嘛无恨。我即摆是安尼，以后嘛一定是安尼。你莫再来叫了我，也莫再来叫了我阿娘。我干脆想要平平静静过日子，剩的我拢无想要想。无可能，你无可能无爱。 你的风采，阮阿娘的败位，都表示你承认你是伊的媳妇。你的风采，阮阿娘的败位，都表示你对我阁有感情。凭这点，咱两人重新阁开始。我的风采阿娘，是咱两个离婚了后，我一直伫咧做的代志。我根本无想要让你知影，我嘛无想要发生今仔日即款的情形。既然你已经知影。 而且，你阁感觉对阿娘真歹势，那呢，你就会当把阿娘请转去啊。等你把阿娘请转去了后，咱两个就无关系了。建明，你会当把阿娘请转去？你叫我是阿娘，我就是你的翁婿。你不是，你不是。 你会当甲，你会当甲你阿娘请转去。建明，你莫安尼好无？嫁给我，嫁给我。想唔安啊？请你放手。建明，你放手，请你出去。 阮小姐请你出去，你有听到无？阿舅，阮阿姐叫你出去，你有听到无？阿舅，出去啦！行啦！建明，出来啦！哎哎哎哎，哈，有恁两个人是咧创啥啦？出去啦！建明，出去啦！阿舅，阮这无欢迎你啦，你莫过来惊了阮小姐啦！对，阿伯无我的温存，你不准来！你看，透早了还阮阿姐靠干呢？ 过安尼哦，我甲你抓起来。建明，你听我讲，你听我讲，建明。哎，是要讲啥？不跟你出去，你就不听掉哦。出去啦！阿舅阿叔，我不，我不爱走。跟你无路头，我都不爱走。出去啦！出来啦！好啊啦，QQ男人就歹看的呢。龙阿姐好。 林良心讲，黄飞虎给阮查某囝受这尔济委屈，我嘛无介意。要不过来伊家是客，咱不应该来对待伊啊。阿娘，我是替小姐做客的呢。要出气嘛，轮袂到你啊。我，建明，你过来。你的意思？ 我甲黄飞虎已经讲好清楚啊！啊，你无拍算要甲伊斗阵啊？是？安尼，这几年来，你伫服侍因阿娘的神主牌啊，
乱的准煞。之前我就已经讲过啊，这是我应该做的代志。若是惠好感觉真歹势，我早就准备好啊，伊随时会当甲伊阿娘白话，请倒转去。看到我的查某囝这样委屈，我这个做阿娘的人，无想要甲出气都袂用。惠好，我的查某囝甲你已经无红阿某的缘分啊，要唔过伊阁一直服侍恁阿娘的新厝牌啊。你家己讲，伊有委屈无？阿娘，这件代志我来处理就好。无唔对，下面是委屈。安尼，你和恁阿娘的新厝牌啊，四界在流浪，到今嘛，阁无甲一个囝逝世，会当早暗来甲烧香。你家己讲，安尼是毋是叫做不好？是，我是不好。我承认这是我应该做的，但我见面若是愿意，我真希望伊能甲做伙来奉祀阮阿娘的牌位。我想这嘛是阮阿娘伊上希望看到的代志。阿姊啊，你是绝对袂用答应的啦，这无你的代志。建明，人的要求已经讲出来了，你的意思安怎？不可能，我不可能跟吴惠好有任何牵连啊！建明，伊讲的话你听清楚啊！吼，刚刚想想想做，建明会安尼做，完全是因为伊对阿娘的感情，不是因为我。